你怎么又把这个东西拿出来了？今天晚上要用了吗？但你这两天不是不打呼噜了吗？我给你用的，给我用的。是的，汉娜雅，我是给你用的。我不信，我又不打呼噜，我从来不打呼噜的。来，你不要瞎讲，嘿，我不信，不要我不信，不信，不信，不信。看到没有？好吧，给他听声音。看不清楚。要给他呼吸机用起来。我不信，不可能的。你今天帮我用起来，好吧？多余不说了。然后我最近趁着这个机会啊，给大家说一下我的呼吸机啊。然后，如果你已经买了这个产品的小伙伴们，你就不需要我教你们了，它有1对1的专业客服，亏赠给人家去帮你们指导使用，非常划算啊！这一款我强力推荐的可服双水平呼吸机。不好意思，我真的被他的眼神给吸引了。来，给大家看看。关键这一款的话非常方便啊。为什么方便呢？大家可以看，它就这样给大家加一个可以携带的挎包，这样的话你出去旅行或者出差，都可以啊，都可以使用。然后给大家看看，这一款是国内的一个非常大的品牌，叫可服，上市企业的一款双水平呼吸机啊。有很多小伙伴在问什么是双水平，什么是一般的呼吸机，我把那个介绍给大家贴在了这个视频里面，让豆包来告诉大家什么是双水平，什么是一般的呼吸机啊。然后我们拿出来之后，它是有一个主机啊，主机包括一些说明书，然后呢这边是一些电源，就是我以前用的，包括一个头戴式的一个头套，好吗？我们拿出这些东西的时候该怎么用呢？先把这个东西插到你，听到咯哒一下，好了，插进去了，插进去。要换水旁边。对，当然了，然后来纯净水。然后我们把旁边的这一个往外拔啊，拔出来之后，我们需要在这个小盒子透明盒子里面装上净水，千万记得啊，装完净水之后，如果不使用就要把这个净水倒掉，好吗？我们把净水要注满啊，它上面有一个 max， 但是呢一定要注到 max 以上，上面一点。对，因为这个呼吸机是长时间使用的，所以我们要注到一个 max 上面，好吗？尽量多注一点，没事的，不要注的太少啊。然后插进去，好嘞，插进去之后，现在我们要接通电源。它很贴心的帮大家把它的电源线那么长啊，为什么呢？是因为它是需要放在床头的，有可能你在翻身啊，翻身什么这个东西，如果说你太远的话，你没有插头的话就非常麻烦，所以它的线会比较长一点。然后插进去，插在我的接线板上。好嘞，现在我们要做的是什么呢？把这个呼吸机套到头上。今天晚上你用啊，我不想再听到你这个事。套进去。原来我也会打。这个东西呢是罩在鼻子上的，然后这旁边有2个扣子，把它扣起来，拉紧扣起来。开机，然后呢，如果说你是购买的这个产品，有1对1的一个客服会指导你使用，因为它里面有很多参数类的东西，需要根据每个人的睡眠情况去设定的，每个人的标准不一样啊，所以会有专业客服帮大家去解决这个问题。然后这个呼吸机的原理其实很简单，就是利用一个气流，把你里面堵塞的地方全部给你打通了。特别是双水平的呼吸机，它不需要你自己的呼吸的，它会自动的去把你打通，帮助你助力呼吸，这是双水平呼吸机的一个特色，好吧？然后呢，这一款可服的呼吸机，我非常建议大家去使用的一个原理是，如果说你已经有睡眠呼吸暂停综合症了，那你马上要选择呼吸机去使用。但是呢，常规的呼吸机它有可能价位很高，我们现在这款呼吸机有国家补贴30%左右，然后入手非常划算，还有10天的免费试用，1对1的专业人士指导，国家大品牌上市企业的可服双水平呼吸机，这个非常值得大家入手，好吧？点到详情页大家详细看看。